三，趋吉避凶的智慧。易经里面所讲的吉凶的意思，是你如果按照易经的道理去做，那就是吉，因为你一定会有所得。你如果不按照易经的道理去做，那就是凶，因为即使你有所得，也一定受不住。一种人认为吉凶是命在定，这是最差的。一种人认为吉凶是自己在定，这还不错。一种人认为根本没有吉凶，做任何事情都遵循为所当为。如果当为，就算舍生取义也是死得其所，因为自我放纵会在无意当中得罪很多人，这些被你得罪的人就会反扑，于是凶就来了。丁俊贵一，天道无吉凶自然现象，本身并没有吉凶的分别，站在人类的立场才有吉有凶。易经里面列举了很多错，到最后都演化成无咎，是因为人知道错后会去补救。易经告诉我们，要想趋吉避凶，就要跳出吉凶毁吝的旋律，做到后悔在先。马上会有人说，你不能这样啊，事情有个先后，你先盖起来，我们再学你的样子，不也很好吗？做一件事情先问问自己心里有没有梦想，有了梦想你就没有什么吉凶了，没有梦想你就会有吉凶。你成绩不那么好，别人不会追赶你，你成绩优异，所有人都追赶你，你就给自己带来很多压力。如果这件事情是我一生一定要做的，那不管失败成功都要做，不要再去考虑结果是吉还是凶。